由陈凯歌执导、王宝强、张震、林志玲、郭富城及范伟等人气明星主演的电影《道士下山》即将在今年7月正式上映。近日，片方公布实色版预告片，林志玲和范伟的一段相当火辣的床戏引发外界疯狂围观和热议。这段床戏在预告片中被分成两幕，第一幕是饰演小道士的王宝强爬梯子偷看两人行房，只见被布幔遮住的大床猛烈摇晃，而林志玲则娇嗔道：“你不要命了。”另一幕则是两人裸身躺在床上，林志玲满脸潮红地调侃范伟：“属狗的吃不够啊。”无论是画面还是对话都相当的令人浮想联翩，再加上林志玲和范伟的组合更是令网友们谈眼落金，纷纷直言志玲姐姐又为艺术献身了吗？画面太美，必去电影院看呢。也有网友则表示这组合简直醉了，导演够狠。夜色的新闻中心上海报道。